国宝级音乐大师陈明章致力于推广传统乐器，保留台湾音乐。他最近开音乐会，将乐琴、琵琶结合吉他的音箱效果，增加更多不同的音乐层次。他还结合民谣和摇滚一起演出。他说，台湾音乐要靠深耕、传承和创新，才能够继续流传下去。一句唱出游子出外打拼的心声，他是国宝级音乐大师陈明章，在传统音符中融入现代元素，唱出不一样的台湾音乐。这次他带来的音乐会更首度结合民谣团体以及摇滚团体。我一直想说我能够做什么，然后我今年就是试着把这两个加在一起，就有不一样的层次在那边穿梭，有不一样的感觉，我觉得会更丰富了。音乐人陈明章出生于北投，小时候天天在菜市场看北管、南管、布袋戏的演出，奠定他的音乐基础。1986年，他用600块钱的吉他做了电影《恋恋风尘》中的配乐，还拿下法国南特影展最佳电影音乐。现在他致力于推广传统乐器，还自己加工，将乐琴、南管结合吉他的效果。过去哈，不管是你歌仔戏哦，还是那个南管、北管哦，还是那个恒春调哦、车鼓哦，几乎都是用乐琴。那本来就是这块土地的养分，也不是我的啊，是我师父他们教我的、啊，对不对？那我应该现在年纪也应该要做传承这件事了。那所以我那时候回到北投，我就说深耕传承，然后再创新。这次的音乐会中，陈明章穿插传统民谣以及摇滚音乐，更用自创的南管吉他跟万芳一起重新演绎2012年的电影《花样》中的经典配乐。乐琴吉他它是两把乐琴的组合，一支中音乐琴，一支高音乐琴的组合。然后南管吉他它是两把琵琶，是两把琵琶的组合。哎呀，那个海洋吉他它是从布隆巴布合成转出来的。陈明章保留台湾特色，重新改编传统音乐，加入摇滚元素及传承，又创新。